嗓子干痒疼痛、咳嗽喷嚏，用这个方子比咽炎片好10倍，还不复发。据世界卫生组织调查，世界有 90% 的鼻咽癌、食道癌患者就是因为鼻咽喉部反复性病变久治不愈恶化所致，所以咽炎患者要遵循早发现早治疗的原则，在症状比较轻的时候采取治疗措施不可忽视，以免耽误最佳的治疗时机。咽炎的日常护理有哪些？一、增加身体锻炼活动，增加体质与抗病能力，减少烟酒刺激，但不可单纯依靠药物。二、戒除烟酒，烟酒既可刺激咽喉，又可使机体功能受损，应坚决戒除少食煎炒和有刺激性的食物。三、避免用嗓过度或大声喊叫，注意休息，减少操劳，适当锻炼身体。有全身性疾病者应积极治疗，若鼻咽部、口腔有疾病存在，更要及时治疗。四、时常饮用清凉润喉饮料和进食水果，如甘蔗、梨、荸荠、石榴等。每天早晨用盐水漱口，还可生吃萝卜或用萝卜做菜吃补。注意好口腔卫生，坚持早晚及饭后刷牙，还需纠正张口呼吸的不良习惯，避免空气中的粉尘对口腔污染。早晚可用淡盐水漱口，漱口后不妨再喝一杯淡盐水，预防感染。今天分享一个治疗咽炎的偏方，是经过咽炎调理、施临床验证的准备材料：板蓝根20克、